你是不是也常常在 TikTok 滑到这样的铃声呢？今天来教各位如何把这些音乐换成自己的铃声。首先，我们先把喜欢的影片储存下来，然后我们会用到这2个 App， 要先下载好哦。那我们先点开手机铃声制作，按最下面的加号，从视频中导入，选择刚刚的影片，按最右边的箭头，再来制作铃声，找到刚刚下载的 App。如果你打开来一直是这个画面的话，没关系，点进去之后按左上角回到我的歌曲也是可以的哦。再来长按刚刚的档案，按分享铃声，再来改档案名称，最后按右上角的输出，再到设定按声音与触觉回馈，点击铃声，就可以看到制作的铃声在里面咯。底下留言告诉我你用了什么音乐当铃声。